连续两天大雨，花莲多处溪水暴涨，雨水不断冲刷，花莲县秀林乡发生严重坍方。应该是昨天半夜就下来的土石流啊，那不过这边，落石的区域还蛮大块，大概这样看来，从另一个尽头到这边大概是90公尺的距离。花莲市重庆市场也因为大量雨水无法顺利排出，出现严重积水。我在过去那巷子那边都淹到这边，淹到腰部了。水退得快吗？退得很快，是抽水的它才退。气象局表示，花莲县今天仍有局部豪雨或大豪雨发生的几率，呼吁民众注意行车安全，也要避开危险路段。大爱新闻花莲综合报道。